啊，接着。朋友们，你们多久没有睡过这种床了？我这个床多少年了？看那种冰的，那是过几个月。把这个床慢慢的干净，放到空调屋里面，到时候俺妈也可以睡了。你说这喝喝乐乎，那跟得慌吗？睡着？不盖的呀。不盖的也跟得慌。是我睡的。你睡着都不跟得慌吗？跟我的好。妈，你吃辣了？这又弄这菜咋做上？吃饭呢？饭的。炝点菜，炝点菜，缺半米子。可以了。我要过来给你弄了一会儿。这啥都长好了吗？蒜汁也调好了，朋友们，开始捞拌面了。吃饭了，朋友们，凉面条。哎，看看，放点蒜汁，好吃的很。然后菜多。看着都可好吃了。好吃的面。哪样好吃？就尝那鸽子，这个狗个长多吃了啊！我不吃去了。睡这吧，睡在空调底下。这个不要了。这管转圈啊！好了，睡那吧。挤都挤不下，一头睡俩的，小孩都个小孩。